你喜欢看日本动画吗？大家都知道日本的动画产业超强，但你知道日本动画师的工作其实非常血汗，甚至正在面临缺工问题吗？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日本的血汗动画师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志奇。台湾人有多喜爱日本动画，从电影票房就可以明显的感受到。今年日本电影在台湾票房的前10名已经全部被动画片给占据，成绩也都全部破亿。第1名的《鬼灭之刃》剧场版《无限列车篇》呢，甚至是突破6亿哦，直接超越了台湾本土电影第1名的《海角7号》。而喜欢日本动画的不只是台湾人而已，日本靠着强大的动画实力，在全球各地都持续的吸金。根据日本动画协会的统计哦，在2021年时，日本动画产业的产值已经突破了6000多亿台币，比10年前成长了105%。不过，表面上面风光明媚的日本动画产业，多年来却时常传出薪水超低、工时又超长的争议。菜鸟动画师月薪大概22K， 不分资历，平均月休不到5天。而这样子的问题也直接导致相关的产业人才出现断层。有些人甚至担心哦，要是再这样子下去，日本这个动画强权的地位可能会非常危险。但是这个日本动画不是很赚钱吗？为什么动画师的待遇会这么的差？刚刚说这个问题会影响到日本动画强权的地位，这说法又是怎么来的呢？在开始今天讨论之前，先让我们进一段工商服务时间。目前全台湾已经有超过57万户独居老人，在经济、体力等等的限制之下，他们常常无力维护居住环境，导致生活品质越来越恶劣。长期照顾身心障碍者的台湾乐作创意协会看到了这个问题，决定挺身而出，贡献自己的力量。他们发起乐作家务队的服务，以弱势互助的概念，为身障乐儿与独居长辈搭起跨界服务的桥梁。身障乐儿化身助人天使，协助清扫改善长辈居住环境。我们觉得这真的是很有意义的专案，每月只要100元就可以同时帮助到身障乐儿与独居老人，而且捐款还会送身障乐儿代工包装的厚实暖心托特包，一份爱心，双倍温暖。现在就赶快点击资讯栏的链接来响应捐款吧。有个刚毕业的日本菜鸟动画师曾经在节目的采访当中分享，他的公司每个月会给大概是台币9000元的底薪。在这个底薪之外呢，他画一张图可以拿60元，画越多就赚越多。不过他画一张呢要1个小时，1个月最多只能够画大概200张，所以等于每个月呢大约是领台币22到23K。那如果不看年资的话呢，动画师们平均的月休也只有4到5天。另外有资料显示，日本动画师正职的比例只有10% 上下。多数的动画师呢是以接案为生的自由工作者，这些人可能没有正职的基本保障，像是固定的休假保险、底薪等等。起薪低加上高工时，让许多投入动画业的工作者反映待遇不好，觉得自己是为了梦想才燃烧生命坚持做下去。但日本动画产业为什么会这么血汗？要讨论这个问题之前，我们先简单的了解一下日本动画大致的制作流程跟分工。制作动画一开始通常会先定好分镜，这东西呢就有点像是画面版本的大纲，用来规划作品当中可能会有哪些场景里面要出现什么等等。那由于分镜大致决定了整部作品的故事走向，所以多数呢是由监制或是导演等等比较资深的动画工作者来决定。接下来其他人就会依照分镜尽可能将故事内容画出来，例如人物做了什么样子的动作，表情出现了什么变化等等。这阶段的内容呢通常会叫做原画。而这个原画呢，因为都还是静态的所以看起来会有点像是我们熟悉的漫画。因此最后呢，又会需要再有一群人负责画出每一幅原画之间有连续细微变化的图，让他们可以接成我们看到的动画。那虽然平常我们可能都会用动画师来统称这些画动画的人，但是在日本动画师通常是称呼那些负责画最后动图的人，或是叫做补间动画师。至于负责从分镜开始就帮忙画图的，则会叫做原画师。如果想要从动画师晋升到原画师，可能要工作个10几年才有机会。而所有的动画工作者也因为有着不同的资历跟工作项目，待遇就会有差别。在我们查到资料当中的原画通常是以接案计算采用一种称为是卡的单位。画一卡表示一个镜头可能包含个位数到10几张的图，而画一卡的价码呢，从几千块到几万块台币都有。所以如果有稳定的接到原画工作，平均月薪呢可以达到6万多台币起跳。那要是资历越来越深成为知名的原画师监制或是导演，月薪就有机会达到台币10万元以上。
不过这其实都还算是很顺利的路径。现实的情况是，新人的起薪根本太低，低到让菜鸟很难撑过去。有的人也会觉得自己努力很多年，拿到的酬劳还是不如预期，非常的灰心。那关于这种低薪的状况，有些人认为这可能跟日本影视界长期采用的制作委员会模式有关。在日本，包含了电影啊、动画、电视节目、舞台剧、音乐剧等等，只要是跟票房或者是收视有关的内容产业，都很流行采用制作委员会的模式。它的组成呢，通常会有一间公司主导，然后他们再邀请各种企业加入，比如各种制作公司啊、电视台啊、唱片公司，甚至是玩具商等等，都要看他们认为这一次的制作需要哪些资源或者专业。而委员会的成员呢，也是这个制作的重要出资人，有点像是他们在赞助这个作品，但他们除了出钱之外也会出力负责有关行销、音乐制作、发行周边商品与版权洽谈等等的业务。这样做的好处呢，第一就是负责生产内容的人可以更全心全意的制作内容，不用烦恼各种的杂事。第二呢，就是让中小型的公司也有机会发起或参与大制作。以动画产业来说，动画作品常常会需要不小的成本，如果没有制作委员会，最糟糕的情况可能是连一部动画都生产不出来。不过，既然这个模式这么好，那为什么又会被认为是造成动画师低薪的元凶呢？刚刚说到委员会的模式有个好处是能够让没有名气的小公司有机会被大家看到。但这个好处的另外一面呢，就是委员会必须要承担作品可能或者是周边商品卖不好的风险。所以在制作初期呢，委员会就会尽可能的压低成本，并且决定好要支付给动画公司的钱。那如果未来作品真的有赚到钱，参与投资的公司多数也会期望可以将这些钱都拿回自己的公司，来平衡过去的亏本，或者是投资下一部作品。换句话说，即便有赚到钱呢，在这个案子里面，动画公司通常也很难拿到额外的分润，所以公司里面的动画工作者呢，待遇可能就会拉不上来。对于动画师来说，他们制作的时候投入很多的心血，但最后成功大卖也很难获得回报，让他们容易觉得心理不平衡。而这样子的长期现象呢，也让日本很多基层的动画工作面临找不到人的问题。有人可能会想说，按照资本主义市场的逻辑，如果工作报酬少，导致投入的人变少，但只要老板还是需要人手，那他迟早还是会提升薪水吧？太天真了，老板可以找更便宜的人力啊。这几年呢，中国开始大量的培育相关的人才，而且他们的薪资相对比较低所以有些日本的动画公司就选择把绘图工作发包出去。不过这样做呢，虽然看似补上了人力，又压低了成本，却也带来了削价竞争的结果，压低了日本国内的薪资水准。于是愿意从事动画的人又更少了，陷入了一个恶性循环。有些人甚至开始担心，如果这个现象继续的持续下去，可能会造成整个日本动画产业都外移出去，到时候制作的品质、题材还能不能够像现在这么多元，恐怕都会是未知数了。我们团队在企划这些主题的时候呢，总是会想到说，我们之前在收看动画影视作品的时候，最常关注或者想要感谢的人，通常都是这个作品的监督啊、导演，或者是漫画家老师，而大部分的留言跟讨论都不会提到原画师跟动画师。那当然，我们觉得监督们呢，绝对是一部作品很关键的人物，但同时，如果没有其他动画师们的投入，这些作品肯定也不可能完成。可惜无论是哪个国家影视产业的幕后工作人员，常常都是很难获得镁光灯关注的一群无名英雄。而这样子的现象呢，可能也会间接的导致他们遇到血汗问题的时候，没有太多能够谈判的议价权。作为观众，我们在研究的过程当中，也会思考这样子的困境到底能够怎么样解决？靠 AI 有机会吗？ AI 的出现会不会反而让动画师更容易被取代？那即便呢，有些人可以非常好的运用 AI 帮助自己产出，分润跟酬劳怎么谈，好像还是会回到议价权的这个问题。那想到后来我们一时半刻呢也没有办法分享什么厉害的想法，只能靠着这支影片的讨论，让大家一起来注意这样子的问题。那如果你刚好是相关产业的人士，或者是有很多的想法，都欢迎在底下留言跟大家分享哦。那最后想问大家看完这一集，你觉得动画师的血汗困境该怎么解决呢？我觉得应该要废除委员会制度，找到其他更好的方式来制作动画。B 我会抵制某些作品只支持会正视动画师权益的动画社。C 我觉得这是无法抵挡趋势，好像也不能做些什么。D 其他留言分享你的想法吧。最后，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日本的血汗动画师问题。此外呢，也可以点击这个地方看看台湾影视圈血汗以及好莱坞罢工的相关影片。那么今天的这一期就到这边告一段落，我们就明晚再见喽。